大家好，欢迎收看这节的天气报告，我是梁欣宇。在大范围的卫星云图可以见得到，在南海北部以至是广东地区一带，云量都是比较少的，天气都是普遍晴朗的。而今天下午在学长的镜头望出去，都可以见到很漂亮的蓝天，阳光充沛的。在充足的日照底下，今天各区都是天气酷热的，市区的最高气温就上升去到34度左右，新界部分地区更加上升去到37度的高温。酷热天气警告其实已经持续了14天了。不过我们预计高空反气旋会在未来的两天继续为华南地区带来一些普遍晴朗和酷热的天气。所以今晚和明天的详细天气预测会是天晴酷热，明早的最低气温会大概29度左右，日间市区的最高气温会上升去到34度左右，而新界还会再高两三度。风方面就会吹和缓的南至西南风。我们提一提大家，明日的最高紫外线指数会是12，强度是属于极高的。市民如果真的要外出的话，就记得做一些防暑防晒的措施了。究竟这个酷热天气几时会完结呢？我们预计下周初的时候，随着这个高空反气旋慢慢减弱，而在南海北部亦都会有一道广阔的低压槽生成。届时去到下周的中后期，我们就会多一些骤雨甚至一些雷暴，气温也都得以舒缓一下了。所以展望方面，我们预计星期日会是天晴，高温天气是会持续的。去到下周的时候，骤雨就会逐渐增多，去到下周的中后期最有机会有些雷暴。市民记得留意着天气的变化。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周末，再见。